那么在前一次呢，我们梁弟兄呢以交通这个战场的心思，那么这是一个系列，都是属灵人这个倪弟兄所做的。那么这是魂的分析的第二部分。那么现在呢，就是今天呢主要是围绕这个心思被动的现状。那么说到这个，有时候啊，我也会陷入这样的一种矛盾。那么在我们上一次的交通当中呢，读过这样的经节，就是哥林多后书第10章3到第5节。我觉得呢，再把它稍微回顾一下，可能对我们后面的交通会有帮助啊。那么，因为我们虽然在血气中行事，却不凭着血气征战。我们征战的兵器本不是属血气的，乃是在神面前有能力，可以攻破坚固的营垒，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人认识神的那些自高之事一概攻破了，又将人所有的心意夺回，使他都顺服基督。那就是说，这里面和上次的交通就让我们感觉到，我们的心思呢，这中间是有一场争夺战在里头。有我们的心对着圣灵的时候，那么我们是一种积极的状态，就比较好办，比较容易呢避开撒旦的攻击。但是当撒旦是随时趁着机会，在我们松懈的时候，我们处在一种心思空白的时候，或者呢你在那等待这外来的力量，你才去动用你的心思。那么这个时候撒旦的这个搅扰也就跟着就来了。那么倪弟兄在这里把这个魂呢就分成了3部分，就是情感、心思和意志，从这样几个角度呢来阐述这个问题。我呢就把我自己在准备这篇信息的和感受呢，就是所得的一点感受跟大家来分享。因为整个的这个在更多的时候啊，是一种就是说内心一个自我的反省更多一点。那么在交通的时候呢，不一定能够讲得清楚。那么也希望弟兄姊妹呢，在听的时候能够就说你能够更多的去明白，或者待会儿呢讨论的时候能够把问题提出来，让大家来彼此来共鸣啊。那么这样的心思的被动呢，那顾名思就是你心思比较偏于这种空白。那么更深一步的就是你可能真的就是在等待，而自己却不去动。那么倪弟兄在这里呢，就把这样的一种情形呢，从几个方面来说。那么第一个方面呢，就说到你这个后来的思想，因为平常你可能想的不是太多，或者就处在一种维持在一种空转的状态。那么有时候呢，会有一种后来的思想，或者我们有这样一个成语说心血来潮啊，这个和灵机一动我觉得不太一样。灵机一动是很有主动的意思，心血来潮你就忽然冒出那么一个想法。那么这样子呢，一些东西呢就直接注射到你的脑子里头，而你呢又没有办法去停止去做这样的一些事情。那么这样的一类现象就会产生就说实际上就给撒旦的一个地位，使得他有机可乘，在你身上呢他有一些工作，而使得你呢似乎不由自主就这么去做了就这么去做了。那么之后呢才会有一些这么你能够反应过来，好像那么可能你反应上来的那种感受如果是比较弱的时候这个事情呢可能还会继续做，还会继续进行下去。那么这种情形呢，就是说你若是你心思呢不够敏锐，你没有太多的思考，那么你没有办法区别这个是圣灵的在直觉中的启示呢，你会很迷惑，因为你的心思呢这个时候是很被动
那么或者呢，还是你自己想出来的呢？是经过你自己思考，就是说有一些东西在里头。那么还是邪灵在你身上所作用，就邪灵直接把这样的一些东西给你了。那么在这些事情的就是辨别上呢，若是有一个认识呢，对我们的在领受圣灵给我们的那一份呢，也会有帮助的啊。那么刚才我们背的经节里面，就提摩太前书第4章第1节就说到，圣灵明说，在后来的时候啊，必有人离弃真道，听从那引诱人的邪灵和鬼魔的道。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个世界呢，就充满了各种各样的思想，或者说是观点，那么拿出来都是也是冠冕堂皇的啊，说起来也是头头是道的。那么也有很多的事情，我们看上去呢也是有益处的，但是我们可以清楚的知道，你没有办法，你只能看到一个局部，你不能够看到整个事件的最后的延续。那么有一些的那么比方大家都知道，像这个摩门教、耶和华见证人，那么有一些的问题呢，它就会在这里，这是做得大。那么一些小的，我们就很多东西也没有时间去区别它。那么撒旦的功夫在我们每个人身上，可以说它时时的徘徊在我们的周围。若是不能够警醒的，那这样的后来的思想，那么直接就会进到我们心里，使我们产生一些不必要的絆跌。那么这说到一个后来的思想，就是一种你所谓的心态的被动的状态。那么另外一点呢，就是图像。这个元素呢，说实话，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图像。那么有美好的，也有就是说圣洁的。但是呢，我们在这样的美好的大自然，应该也是神所赐下的。但同时呢，也会有一些污秽的东西，在这个世界上，尤其像我们现在这个网络的流行，各种的图像呢，那就是更是参差不穷，什么样的图片都会有，让你有一种匪夷所思，没有办法相信。那么有些东西呢，会产生一些很负面的东西。那么这是说到这个图片，那么邪灵呢也会利用这些东西呢来对我们进行搅扰。那么再有一点就是说到这个梦，做梦呢是我们基本的一个生理现象，但是呢，我们从旧约就可以看到，神呢也会利用梦境，给这个先知一些意象，来带领，就是说他的选民，来做神他所喜悦的事情。那么到我们现在的这些基督徒，或者我们看这位是基督徒，那么这个梦呢，它依然会存在。那么有些人就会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些梦境。我们也常说日有所思，夜有所梦，那么这可能算比较正常一类的。那么更多的时候，我们会听到一些令我们难以接受、一些稀奇古怪的一些东西。那么有些人他会让你看上去很不正常，他很异类吧，是这样的一种情形。那么这样的一种很异类的情形，就说你旁边人，你感觉到很奇怪，但是作为讲他的梦境的这个人，他可能觉得自己很兴奋，会受到一种莫名的鼓舞，他为他的梦境啊，就是走的会比较远一些啊，而且呢，就是所做的事情呢，会有些虚空，甚至呢我们会看上去很荒谬、很愚昧。那么他本人却觉得洋洋自得。我在小的时候，因为我们没有什么太多的娱乐啊，那么我们也会看一些武打小说什么的。那有一回我自己就看那个武打小说，看的就晚上就做梦，进入到一种我自己也不懂得是一种什么境界啊，就乱七八糟事情就比较多。哎呀，那醒了以后，小的时候可能是记性好，还是这个梦啊，还是历历在目，有这样的一种感觉。
哇，我能够清楚的去讲，我就给我的姐姐和哥哥讲，他们就把我骂了一顿，骂了一顿呀，那我就，可是我觉得还是很兴奋，可是我还在想，我说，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啊，就会有这样的一些感受，觉得这个梦呢很奇妙。那么后来上大学呢，这种事情因为随着年龄增长，你事情多，把这事就过去了。可是，那么又上大学看一些杂书，看到这个弗洛伊德对梦的解释的时候，哎，对梦又有了一个更进一步的认识。那么现在我们读到圣经呢，我们发现梦呢，确实在一种正常的渠道你是可以得到神的启示的。但是呢，撒旦或者说邪灵，它同样可以钻这样的一个空子。当我们的人你处在这样的一个虚空的时候，处在这种被动状态的时候，这个梦会让你产生一些奇怪的东西。那么若是从邪灵来了，那一定是很奇怪、虚空、荒谬、愚昧的东西。而且这个做梦的人会洋洋自得，会有一些混乱，是没有理性的东西在里头的。这说到这个梦在我们这身上所起到的这么一个状况。还有一种呢，就是失眠。那么当你受到搅扰的时候，这个失眠呢，我们一般来说会说到一种生理的疾病啊，你呢失眠了。那么失眠的日子肯定是不好过了。那么经历过疾病、苦难，你都会有这样的，或者说你这个怎么讲？你的心思在某件事情上用的非常非常的多，而超出了你正常的范围内的时候，也会有一种，也会失眠。你会一躺下，满脑子这件事情，你放不下，那么就把你这个人就好像被这个事啊，你不是人把这个事放在一边去睡觉，而是呢让这个事把你给拖起来，你呢从这个事里面跳不出来。你尽管想出来，先放一放，你就是放不下。那么整晚上都会为这个事辗转难眠啊，出现这样一种状况。我自己曾经为疾病所困，那么也失眠过，这个失眠的日子很难受啊，很难受。我想一方面是有身体的原因，可能另一方面也有这个撒旦攻击的原因，因为你的这个心思呢，这个时候是处在一种被动的状态，那么你的身体呢不能够积极的调整，那么邪灵也会进来进行搅扰。那么再加上事情的时候，你呢就人呢就整个就这可能只有自己在体会在身，就是有失眠的人体会是最深刻的。那么旁边的人未必能够看出来，但是在讲话的时候呢，你可以感觉到失眠的人这个讲话有时候是是缺少这个逻辑，或者有时候会有一些混乱，有时候呢显得有气无力。当他说到一些正确的东西时候，也显得没有力量。那么这个失眠呢，也是一种就是心思被动状态的表现之一。那么说到的这几个，其实呢就是说，更多的时候我们这种被动状态，它不是说是我只表现一个单方面的这么一个失眠，或者呢单方面的你呢去做这么一个梦，或者呢单方面的冒出这么一个思想。那么更多的时候可能是几件事情会混杂在一块儿来出现的。尼迪欧在这里呢，他把这样的一些被动的特征呢，从一个单面的元素呢，这样把它列出来，可能便于我们来识别，这是出于邪灵的，还是从你的圣灵的直觉启示来的啊？这个时候我们就是说，在了解这个学习和了解的时候需要注意的这么一点。那么还有一方面呢，伴随的就是会出现这种遗忘，那么会丢三落四啊。你觉得不可能忘记的事情，那么这时候也会忘记。这种情况出多的时候呢，那就比较严重了。说到这个忘记，我自己就把我这个车钥匙我就忘过好几回。其实这很简单的事情，我不认为它应该在我身上就发生这么太频繁了。可是我来到加拿大这么几年，我已经3次了，3次把这个钥匙自己把自己锁在外面，钥匙在里面，人在外面。
我自己是看这个问题是回想起来了，就结合到一块去想这个事情啊。然后呢，现在在回想的时候呢，再把整个前前后后那段时间呢，其他事情放在一块去想的时候，哎，是感觉到其实出现这种情况呢，已经是一种征兆。那么你就说在做事情的时候，已经产生了很多被动的状况，你的心思被某些事情拿去花在一些基本的事情，反而出现这样的一些不好的现状。那么最严重的一次，有一次非常的搞笑的，就是我在家里头，我的太太跟我说：“你呢，带着孩子出去转一转，顺便到那个商店去给我买一个什么，我忘记了，我现在都忘记了。”我说好，没问题。我就跟带着女儿下去转一转，聊聊天儿，然后到商店转了一圈，哎，我就忘记，等他进到家门的时候，我才想起来，他说让我去买东西。等我下去的时候就。一出门我是一点都想不起来，进到商店里我都不知道是要干什么，然后转一圈回来就回到家去交差了，严重的就吃到这样的一种地步。那么我感觉到这个遗忘呢，就是说当有这样的忘性出现的时候，实际上，那么就可以归类到两个方面。我自己现在就想，第一个方面，那么你就要考虑到这个，作为我们信徒来说，你首先要考虑这个是不是撒旦对你有所攻击了，那么有些东西已经到你身上，可能事情要临到你这儿，你会有很多的麻烦在里头。那么这是一方面，我们的心思，我们的灵里面要非常的小心。那么另外一方面就是要小心你的身体的疾病可能已经发生了。那若是再是不能够警醒的话，那这个状况就比较糟糕了，我想，我们身体的这个运转不好的时候，一定是离不开这个撒旦的搅扰，可能是基本是同时在进行的。因为在身体弱的时候呢，你也是在比较虚弱，各个方面也会显得非常的被动。这说到这么一个遗忘，这是第一点。那么还有一个伴随就是你的这个心。做事的这个效率，就说你的心思心比较散就是不能够集中精力。往常这样的事情很简单，你就一下就做完了，但是你会发现，怎么这样的事情你都会做不好，做不好，你的心思呢没有办法集中精力去做。那边稍微吵一点，你就觉得这个影响你了；那边稍微有个事情，你就马上不行了。然后这有人给你讲一个事情，浑身就激动的不行了。马上你就有情绪很激动，怎么可以？这个事你怎么可以来找我呢？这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你会一大堆的话，你都会就是谈出去。这个我想就是说可能从这个工作当中更容易能够来说到这种心散。你使人心散的时候啊，就是容气很差，什么事都跟你都没法交谈。我在工作当中我就发现，我们其实工作程序是很简单，都是按照程序去做。那么有时候会有一些合作的空间。那么这样的一个合作空间呢，一般来说呢，你有时做久了，不说也都大家一看就知道，不去彼此不碰，你即使不说话不碰，你就做完就完事了。那么有时候你会发现呢，本来好好的事情，你这么稍微的往过空间多占了他一点点，他马上人就不愿意了。那个就马上向你就发怨言了，说你怎么可以这样去做呢？你完全就是有安全问题，你呢没有 follow regulation，等等，这问题就来了，抱怨就来了，搞得我很急，我就说很莫名其妙。但是我想我们来上班嘛，上班就是最基本的，就是把这一工戳了，我就生活费就拿到了，是吧？那跟他一笑，这一笑麻烦了，他更生气了。你怎么可以笑呢？他说我，我一看这不能说话，我赶紧走吧，就走掉了。过了一会儿，他又追上我，又来跟我说话，他还说刚才的事情，说刚才这个事情就是我如何的不对。那我没办法，我又勉强一笑，我这一笑，他这个眉头都皱得不行了，这一笑还笑坏了。他就是这样反复，他说了我3回。哎呀，我说今天我这是怎么了？我说碰到这个人，他就是非要跟我过不去，我也没有得罪他，也没有做，就是我自己认为没有做什么事情。
他就跟我背没完没了。这样3次下来以后，我想他可能是不是有平静了，因为我不在说话，我也不敢笑，那我就不笑了，就听他说完就拉倒。啊，不行，他又还得打，他又去报告supervisor，把事情说了一大堆。那么这种情况，我就感觉到那么一个心散的人，他自己实际上在发生这个事情之前呢，他是在坐着聊天的，而我是在工作。那么我在做的时候，是不是我离他太近了，可能产生了一些这个，每个人不都有一个自己的这个空间嘛？当我要是走得你太近的时候呢，你会有一种危险，或者一种危险，或者说不清楚什么东西你会很不舒服。我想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那么他的这个人就像失控了一样，一大堆没有理性的话就出来了。那我这样说这个事情就是不一定完全准确就谈到人这个心散的时候，那么也是一个实际上也从一个侧面说到，就是说，他这个内心的抱怨也是最多的时候，因为他不能集中精力去做那么一点点事，他什么事情，等你都把他的所谓抱怨都达到了要求的时候，他依然没有办法去做这个事情，因为他的这个心是被，就是说整个应该是被撒旦所控制，那么就没有办法去没有办法和人去交流，也没有办法去一起去做这个事，甚至于我想严重的让他自己去做到，他自己也没有办法有一个平静的心去处理他所做的事情。那么这是一点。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说到一个，就是说你这种背痛的状况严重到一定程度，就是不能活动。不能活动，开玩笑，那就是说你人整个就是处在一种静止状态那么就说你在记性、想象力、理性方面，那么这些最基本的一些东西都失去了这种自主的能力。也就是说，你自己的这种意志已经被某些事情在左右，而你自己却不能控制。这事就这么做，那话呢，你还不能不停的，就是说你说出来话不是可能，如果是你在正况下你是说不出来的，那么你把这样的话也会说出来。那么就是说你呢不能创造，也不能推想，回忆那就是更不谈不上，也不能做出比较，不能判断，等等，你不能明白在你身上出现的是什么。那么这种情况就是很糟糕的一种，就是说你不能活动。你呢，就像是陷入泥坑不能自拔是这种，陷入泥坑不能自拔，这个很多人呢会，就是说我们有些人呢，就是说不能动，他是在很多事情都是正常的，但是呢，我们人会有这样的一种情形，你这类其他事情什么事你可能做的都非常好，唯独有一样事情你一做你就完了。那像现在的就是说，更多的年轻人是打这个游戏他就很迷恋。他只要一看到这个游戏他就要去玩。只要给他这个机会就，他一玩他什么都做不了，他就整个就陷进去了那么就是这种的情形呢，应该说最能说明这种不能活动，或者说你整个就是深陷其中而不能出来。那么这样就很危险。我自己呢，我在这个，还有就是我们思想的这个，我觉得还有一种情形就是，可能要举个例子说，可能更容易一点就是说，你呢正常情况下你可能做的都没问题，但是呢，我们很多事情你在考虑的时候呢，你若是做的不是很有经验的话，你会有一些思维上考虑问题是欠周全的地方，那么你去做的时候，你也会陷到其中而出不来。那么我最近就工作当中我就开我的这个 forklift， 那么开的时候呢，我要进这个大 truck， 要卸货。那么正常情况下呢，它的这个和这个门接触的地方有这么一个棒，是搭接桥两边是有一点，一般是没有问题。但是它有的是高，有的低就会使得这个接缝这个地方，就是靠边的这条会宽一点。那么
就在上星期五呢，我碰到这一个 truck 呢，就是比较高一点，高一点呢，我呢看了以后呢，我就非常的小心，我认为呢，不要掉下去，不要自己陷进去。但是呢，我卸下两个，我发现又碰到其他一个问题。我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我就把这个问题，把这个点也给疏忽了，或者说我没有疏忽，而不由自主就掉进去了，就这种情况。那就是说，在你的做的这个事情上，你做的不够心思啊，实际上你的心思用的不够的时候，实际上它也是一种很被动状态，你会掉下去。那我在解决这个问题，我这么开进去，就要把它拿出来的时候，结果我发现我的想法是错的，根本做不到，两个都挤到一块儿了。那么我这个只好退出来，我重新再按理说按顺序，我应该先拿右边，再拿左边。但是我右边我没办法拿出来，它挤到一块儿，它这个下面的东西整个都给装的时候啊，它就硬给塞进去了。那我只好到左边来，而左边呢，右边是相对按顺序的，你就没有调整的空间，我就要进去，我硬要进去，想把它再往里头推一推，能够把两个给它分开。那么就在想这个时候呢，第一感觉是没有问题的，那我就用强了，直接就啊，只要在我进的时候，这个一打开这个方向盘，这个轮子就转弯了，我就切这个边就滑下去，一滑进去我就会紧跟着我就把这个灯啊就挤碎了，梆就灭了，哎呀，我的头就懵了，我想倒不出来，我想进不去，整个我就卡在那个地方。哎呀，我说这头就懵了，我都忘记我做了多少活了。那个老板一来就看我这种情形，我动不了，我在车上这安全带都系着，人出不来。那需要别人把我就是硬要把它，需要用另外一辆车来把我撬起来，然后硬往上拿，硬拿出来。这种情况，我人还在座子上，